的人向来听不见挽留，这世界大得让你很难不理由，浪漫让你温柔，也让你最惹人泪流。拥有铁肺女王之称的歌手李佳薇日前在 IG 释出了几段翻唱影片，她特别邀请中国实力派歌手王靖雯、锤娜丽莎一同翻唱梁静茹经典歌曲《慢冷》。时光任性快跑，随意就转着，冷冷的人啊，会自我折磨，冲动的人向来听不见挽留，这世界大得让你很难不理由，浪漫让你温柔，也让你最热热影片释出后，马上就深获网友好评，纷纷赞叹三人的组合也太梦幻。李佳薇也在情人节当天特别翻唱《First Love》，送给歌迷们当作礼物。